有庆儿，你让我吃顿消停饭行不行啊？哎呦，我的五爷呀，我哪敢打扰您呢？可这回我们躲不过去了。爷，这常人谁敢招惹您呢？可这位，听说是宫里来的，您老还是能躲就躲躲吧。谁呀？爷，这宫里可下懿旨了，您还是躲躲吧。听说啊，是奉旨申斥啊。哟，骂人的来了啊！爷，听说这位老公可是骂人最厉害的那一个呀。我不走。哎呦，我的爷，您不走，那可就等着挨骂了。哎，骂呗，听听他能骂出什么来。哎呀，宫里有懿旨下，军民人等可以旁观，但不能上前。喧哗议论，利在言尽，若有犯者，拿问有司严办。闪开！哎，老五，我刚才没听清楚，怎么着？他们奉旨干什么呀？他们？兰儿，小红，魁梧，你们几个回避一下吧。这是奉旨申斥，少不得一会儿得说出几句难听的来。嗨，难听的话我听多了，我还以为是打架呢，不就是骂人吗？兰儿，这可不能回嘴，回嘴麻烦就大了。那我听着。我听着还不成吗？算了算了，你回避吧。啊，回避。我不。王爷，奴才这儿有礼了。德利，您办您的差，咱没那么好的交情，您甭客气啊。起来吧。谢王爷。王爷，奴才是办差事的，这奉旨申斥，王爷必定知道是干什么的，对吧？王爷，我知道，不就是朝廷派你来骂我来了吗？王爷知道就好。王爷就是借给奴才100万个胆子，那奴才也不敢说一个不敬的字儿给王爷听啊。可是王爷您要知道，这奉旨就是奉了上边的旨意，王爷只把他想作是太后老佛爷骂人，您就不会记奴才的仇了。别介，德利，咱别含糊差事啊。不过你也别骂得忒难听了，我领情。王爷，那奴才可就办差事了。上差请。有懿旨，五王爷扰乱地方，聚众闹事，着奉旨痛加申斥。五王爷还不领旨？还痛加申斥啊？奴才接旨。老五，你这个不成器的东西。打小就有人这么夸我啊。爷别急呀，这才刚开头。兰姐，这难听的还在后头呢。你说说你啊，
你是天皇贵胄的血脉，可是你非往下流里边钻啊。你是成了个家，可你瞧瞧你那是个什么家呀，啊，一窝子的男盗女娼。人怎么说话呢？这些人有这样说话人不错的吗？太难听了这个。怎么这么骂人呢？哎，别咋呼，这是奉旨神旨，所有人不得喧哗。乡亲们，都别嚷嚷啊，让人家上差办差事，办完差事咱赶紧走人啊！给我个面子，给我个面子。哎，好，给王爷个面子。王爷，没那么简单吧？你说说你啊，你是个什么东西？你自己不成器也就罢了，你还娶了那么个娘们儿。那娘们儿本来出身下流，不过是个奴婢之类的，嘿，你却把她当个宝似的供着，哼，不顾人伦孝道，气得先皇龙体不安。你那娘们儿她是……哎，我说德利，你骂着骂着老五怎么拐我身上了你？哎，老五，这是谁呀？这就是那人，我劝你别招他，他脾气可不好。你这个娘们儿是个什么德行？你看到了吧？啊，今儿众人也都看到了吧？这根本就是娼妓不如的一个臭娘们儿。嘿，太难听了，这个啊，这字儿是怎么那么说话？打死他！你是钦差，代天宣旨。刚才这话，不是太后让你这么说的吧？你好好的一个王爷，你娶那么个娘们儿，你藏污纳垢，哎，这娘们儿把你都给带坏了。你想想啊，她从来都甘于下流。那还不是一个人尽可夫的货呀！啊，兰姐，兰姐，钦差不能打，你就当什么都没听见就是了。想话。怎么着，上差，还没骂够啊？爷，咱们还早着呢。哦，我刚才骂到哪儿了啊？数落到那娘们儿了。老五，这奉旨申斥，你觉着还好吗？好，很好。兰姐，你别拉着我，我怕什么呀？一命换一命，拉出去砍头不过是板大的疤，我跟你拼了，你这个死老公！兰姐，兰姐，兰姐，抱住兰姐，抱住兰姐！兰姐，兰姐，兰姐，你们呐，是光听见那老公骂老五痛快了。今儿个我能花钱，请他上门骂老五。备不住明儿个就有人花钱请他上门来骂我。你是光看见阿玛在人前威风了，你忘了咱们头上还有个说翻脸就翻脸的太后呢。我一旦失了势，奉旨上门申斥的铁定还得是这个得力。他敢？有太后在他后边，他有什么不敢的？老五啊，你说说你啊，前者你已经让亲贵丢脸，让众人不耻了，可是后来呢，你又聘上了一个什么小红。那小红是什么人呢？啊，人家都说昌优昌优，你这回可倒好，直接扎到昌优堆里去了。
那小红卖笑迎欢，开门迎客，不知道是多少男人帐中的玩物呢。嘿，这么快撂，你还视为宝贝？你这个死太监，你怎么又怪到我头上来了？小红，德利，你骂我可以，小红不是我家里人，你别当着众人的面毁人家。那小红从前跟贝勒就有一腿，献媚邀宠，无耻娼妓一个，你又捡事儿给抢到家里了，这简直是败坏人伦，猪狗尚且不为的事儿，你都做得出来。你编瞎话也得编远点吧，这是谁告诉你的？五王爷，我在这儿奉旨申斥，您可得看着点您家里的呀，这要是闹出点事儿来，咱们谁也担当不起呀。别闹，听着。五哥，这哪是奉旨申斥啊，这简直就是骂人。这就是骂人。五王爷，刚才这奉旨申斥您可服气吗？您服啊，服就好，那就是说奴才说的没错。王爷，那奴才可要接着骂了啊。哎呀，爷回来了。骂起来了吗？骂得狠着呢。给我更衣，我也去看看热闹，顺便呢做做两边的好人。哎，都骂什么了？您说这奉旨申斥也怪了，别的都不骂，就专骂那两个女的。哎呦，别去了。刘神崩一身血，哎呦，老五可以为了这两个女人呢跟人家拼命啊。不能去。你自己不成器就罢了，你又何必招那么两个下流娘们在家里啊？你呀，你蛇鼠一窝，你藏污纳垢，你个臭……哎，你这个死老公，你骂够没有啊？你奉旨申斥就申斥罢了，你骂天骂地，骂完张三骂李四，你还有完没完？我看你下面那玩意没了，那点毒全都从嗓子眼里出来，是不是？五哥，咱们再这么忍下去，他就骂起来没完了。他，你们都别动，冲我来的。老五，你也是个男人，你还长着胡子呢，你就让没胡子的这么损你，你也受得了？老五，我告诉你，你别让我从今以后看不起你。咱们的吧。